陳志全議員。多謝主席，我是就總目143政府總部公務員事務局繼續發言。公務員事務局相關的修正案總共有9條，由763至771。最犀利的那條是削減公務員事務局的訓練費，牽涉的金額呢有7000多萬。最輕微的那條是771條，是削減公務員事務局的公務酬助，全年預算開支呢只是20萬。咁其實呢，在我繼續講公務員事務局出現的問題之前呢，我想再講清楚一次公務員事務局的最重要綱領是乜嘢。最重要綱領是人力資源管理，它是有責任提升公務員的幹勁、抱負、知識水平，以確保香港擁有一支廉潔奉公、為人信賴、負責任感的公務員隊伍，為市民提供優質服務。咁喺呢個宗旨之下，第一樣呢佢要做到嘅嘢呢，就係招聘和留用正值優秀嘅人才，同埋採用同推廣良好嘅人力資源管理措施，以提高服務效率同埋質素。但係從審計署嘅報告我哋睇到，截至去年底，食環署、康文署、教育署、教育局，應該是這三大的部門呢，涉及大量一級工人和二級工人等基本職系，三個部門過去兩年共進行9次的內部招聘。上一次講到這裡，康文署呢2011年內部招聘一級工人，共聘任192人，當中呢，但是當中有141人呢原本是任職食環署的，即是自己部門 A 叫部門 B 的人去，以致呢這兩個部門是需要協定，在2012年4月至2013年1月呢是分批給有關的人員去轉職。另外包括10次的小規模招聘在內的17次招聘之中呢，有部門是沒有按公務員事務局的指引規定制定呢招聘的工作時間表，而公務員事務局亦都沒有提供呢這個監察的機制。審計署認為過程冗長，是不利政府和私人機構去競逐人才所以呢就第一項它的主要職責，聘用和留用正值優秀人才呢就出現了問題，亦都會導致較高的招聘成本及呢是延誤填補空缺，那就犯了個第二項這個推廣良好人力資源管理措施，提高服務效率和質素。審計署就說了，若獲聘者非來自人手過剩的公務員職系，即是說不是這個政府部門因為他人多有冗員，那你第二個部門叫啲過去用，那就叫善用政府資源，那就不是罪過但如果不是，即是兩個部門其實都不夠人用的，但你現在這個部門招聘呢，即是譬如康文署招聘呢，就吸引了食環署那些人想轉個新工，轉工作環境，那呢其實是什麼啊？是部門間的持續競逐人手，即是自己人搶自己人生意，令到被人搶了生意，即是搶了人手的部門呢又要再進行另一次的招聘，那如果又是內部招聘呢，他又搶人第三個部門那些人回來，即是這個沒完沒了，導致政府資源未能有效聘用和員工流失率偏高，就提醒內部招聘呢，如果用內部招聘呢，不良影響呢是遠遠大於公開招聘，因此無論空缺數目幾多，應為基本職級呢是作公開招聘，有充分理據的特殊情況之下呢才是內部招聘。即是大家不知道多不多公務員朋友啊，我認識啲公務員朋友的第一日第一樣翻工做咩呢，就是上網看看有沒有第二份更好的政府工，但是真的被他找到，
即是他做一份20000多元，他明早上網，今早上網找一份30000多元，他就真的轉到過去。那這個呢，公務員事務局真的要去正視這個問題。除了招聘問題之外，另外兩點我都想趁這個機會去指出。第二點就是少數族裔公務員的問題，亦都是處理得不理想，導致我是覺得我要支持去削減公務員事務局的開支，無論是大數還是細數，這個等大家聽完論功行賞、論罪行罰，看看要減去些什麼了。本港少數族裔組織一直都批評港府部分公務員的職位的中文水平要求過高，令到他們難以投考和晉升。公務員事務局提交的文件指出，當局在2010年其實已經完成了檢討各個公務員職系的語文能力的要求。警務處和懲教處等多個部門已經逐步放寬了中文能力的要求，提高非華裔人士投考和晉升的機會。而根據當局進行的匿名調查，截至前年年中約有 0.8% 就話嘅公務員呢就係非華裔人士。咁呢個數目呢的而且確係唔理想的。即係政府如果要推動少數族裔政策，應該係以身作則。大家知道政府自己做嘅嘢，外面商業社會呢就會睇政府頭去做嘅。即係正如呢個政府推行男士侍產假，咁政府帶頭5日，政府帶頭全薪，咁個社會都唔係跟住你咁做，政府社會都仲要打個折頭，3日就1/5，即係8折出糧咁樣。但係如果喺招聘少數族裔人士嗰度，我哋自己政府公務員呢個系統，即係講緊公務員事務局都唔帶頭去正視呢個問題咧，係好難去服眾。令到更多外邊，不過呢個你話要影響外間社會呢都係多咗啦，即係對佢嘅要求多咗。而家我哋睇緊佢自己提出嚟嘅政策究竟自己做唔做到。咁公務員事務局局長鄧國威就表示啦，佢話目前公務員中有 1.9% 約500人係非華語嘅人士。但係啊，無意為少數族裔專門開設新職位。各方亦都提議呢，各部門對無需書寫中文的崗位呢是豁免不使。而家約有20個職系呢已經放寬了語文能力的要求。例如懲教處啦就取消了部分職位的筆試安排。警隊呢亦都有調整語言的考核，相信呢可以令到少數族裔較公平地跟他人競爭。其實呢兩個部門不能夠作準反應的，因為懲教署裏面呢，你是因為咁多少數族裔的囚犯，所以你要一定要盡量去請一些少數族裔的懲教署的職員啊。這個是你本身的要求，你佢唔識你都要請佢啊，佢唔識中文啊，寫唔識講唔識，可能你都要請佢嚟幫手啊。但係其他部門嗰度呢，睇唔到一啲好顯著關顧少數族裔的聘用政策。我們鼓勵公務員事務局放寬語文能力，爭取將少數族裔的第三語言能力視為招聘個別公務員職系的增值條件。本港人口之中有 6%， 粗略估計 6% 是少數族裔，政府請了的是 1-2%， 那你祈求外間的人請多少%呢？是不是會多過你那麼多，幫你請埋那些你沒有請呢？香港以中文科成績是屬於升讀大學要求的必然考慮條件，但這個做法也扼殺了一些中文非母語的少數族裔的生存空間。在主權移交前呢，少數族裔即使沒有應考中文科或者中文科不合格，仍然可以憑英文科合格的成績加入例如紀律部隊等不少的公務員職系。但是主權移交後呢，就不論升學或者求職，都要求申請人中英文兩科合格。以升讀本地資助大學為例，就要求文憑試中英文兩科都要有3級成績，這個做法明顯是不公平。這個已經講完了，講過考試教育制度，但是我希望公務員事務局在
聘用少數族裔方面要多加注意。最後一項就是關於公務員側重的內地培訓。所以為何梁國雄議員在第763項要這麼狠，將公務員事務局的訓練費是完全又不是完全，它是削減淨呢，是100,000元，但是由7,2534,000元呢是削減到100,000元。港府一直都有鼓勵公務員呢去外地是培訓的，但近年呢當然外地就變內地啦，以內地為主。立法會公務員及資助機構員工事務委員會曾經討論有關公務員的培訓和發展，有議員就指出，喂，內地和香港的制度又不同，公務員到內地接受培訓，兩地互相了解交流，不能夠單方面被灌輸內地的立場的，就要求當局是公開內地課程的資料和講者，是擔心呢公務員是會被洗腦，即是運上去內地以交流為名洗腦為實。那當其時鄧國威的回應是怎樣呢？他就說特區政府和內地的合作日漸增加，那這句是廢話啦，故有必要加強公務員對內地的了解，而公務員在內地培訓期間亦都會同不同立場和背景人士的交流，即是說，但我又不知道，但要他交出那個課程和那些講者的立場，他又沒有直接地去回應這個問題。2013至2014年度公務員事務局在預算中呢是預留了6,350,000元的撥款，用於上述的培訓課程和服務。另外呢2013年呢培訓署呢是共為54,000名公務員呢是舉辦訓練課程、研討會和工作坊。其中培訓課程呢是包括基本法培訓課程，參加基本法培訓課程呢約有12,700人，而截至2013年底曾經參加國家行政學院國家事務研究課程的高層首長人員呢是約有110人。所以呢我呢亦都是建議呢是削減公務員的是內地培訓的費用，牽涉呢是綱領4，尤其是是國家事務研習的課程，我呢都是支持削減。如果政府是不希望議員去削減這些培訓的開支費用，我希望政府呢是完全透明，是將這些內公務員回內地的培訓課程，無論是課程的大綱甚或之是教材、導師這些資料呢是完全公開給我們香港市民或者給我們香港議會知道，否則呢是很難令到我們是信服這些我們說是以洗腦為名、以培訓為名、以洗腦為實的一些內地的交流。所以最後呢我希望大家會支持修正案763至771呢九條呢是有關公務員事務局的修正，因應大家覺得個嚴重程度，呢啲修正嘅金額呢都係一個遞減嘅，所以如果覺得要小懲大戒嘅，可以支持削減公務酬作呢200,000，以示呢係俾公務員事務局呢一個警惕。本人謹此陳辭。